学的声音吗？让我们一起来，今天由后学学习，让我们一起来恭送永嘉彩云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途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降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心中莫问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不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其真。直节根源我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无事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波神佑空不空，一颗圆光射非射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近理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卓越真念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尘高，茂翠虎刚人无故。求是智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知怀众且共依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制皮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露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则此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声识人力。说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五智空。非但我今如打柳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自后未说，百兽闻之皆恼念。象象奔波使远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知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如仙。即为生，即为死，生死悠悠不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不生山，出然若。沉吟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却即安居时潇洒，觉机了不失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众下不失身体福。有两千摄虚空，势力尽见缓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
向触踏润无边，三圣是五性皆行故。非雪山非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无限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故我性，我性共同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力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不可赞，体若虚空不崖岸。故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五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齿朝西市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喜天记。法东流不尺度，菩提达摩会处处。六代传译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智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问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养在身，不须愿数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柱。静静林间如自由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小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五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讨书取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不自困。却被如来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邓觉虚行，多年往作功成客。众信邪错之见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